好的，欢迎回来。我们的直播还在继续进行当中。其实我们刚刚说到七夕送礼物这件事情啊，哎，你有没有这个这么多年来在七夕的时候有没有收到什么让你特别印象深刻的礼物？就其实我不管是什么日子吧，其实都会多少都会收到大家的礼物。嗯。但其实我觉得礼物是什么东西它不重要，嗯、最重要的其实是礼物当中蕴含的心意。 重要的是一份心意，对不对？就是所谓的礼轻情意重。你那你会不会，比如说粉丝给你写的一些手卡，你会看？我觉得那些东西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粉丝写的信啊，呃，手卡呀、寄语啊，其实这些东西对我来说可能是格外的宝贵。对，因为每一每一个这个字里行间，其实都是蕴含着一份心意，对不对？那呃，那今年或者说最近这个阶段，你有没有什么最想收到的礼物？想想看。 其实我，哎呀，不能说，一说马上一到机场，<laughs> 然后粉丝都递上来了，啊、<laughs> 想要火锅，大家都拿那个大锅子都来了。其实，其实还是期待舞台了。嗯，还是期待舞台，对不对？啊、就是对你来说，站在舞台，然后把自己最好的一面呈现出来，对我觉得，是最好的。我,我很想真正通过我非常喜欢的方式，嗯，来回馈给他们吧。嗯，就是也是相当于也是不辜负所有。 喜欢一个人的一份支持，对,对不对？对对好，那这个其实我不知道你是怎么样子的，因为我身边有些朋友，不管在哪里，他们都很喜欢这个拿着这个手机自拍。你平常喜欢自拍吗？我，<laughs> 为什么？我一边我现在是这样，一般产出照片、视频、呃、vlog 这样的东西都非常的困难。为什么？就是不喜欢拍，就想想就会感觉这是一个复杂的工程啊，嗯、就。 不是会那种自己主动去拍很多很多照片的人，我可能我也喜欢拍照片，嗯、但其实我会喜欢拍风景，拍大家，嗯，而不是拍自己。为什么你喜欢拍大家，<laughs> 但不是拍自己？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我会对我想去发现的事物啊，或者说是一些很感兴趣的东西，我是想把它记录下来。嗯，但其实我个人的话就觉得还好，就是把自己想呈现的内容。 以一个非常正式的方式呈呈现给大家就好、啊。其实对你来说，也许拍照是，对,是对，其实我、嗯、我想对你来说，拍照可能是一个传递自己情感的一种方式，对不对？也许你今天拍了别人，嗯、或者说你拍了一个这个风景，风景,风景<对>主要风景，对，对嗯、或者是可能是你此时此刻想要表达的一一种心态。但是呢，我相信作为粉丝朋友来讲，还是很喜欢看到你多发一些自拍的。所以今天我们在直播间里面就满足一下大家，大家想不想看一周的？ 这个自拍，想不想？这个环节。<laughs> 那我们今天就给大家这个来一个三连拍，好不好？好，好不好？大家想想用什么手势拍照真的很困难。很困难，没关系，你怎么摆大家都喜欢。我先来一个没有手势的。先来一个没有手势的，大家、啊、赶紧啊，要录屏了，要截屏了哈！来，第一个 pose，来，嗯，好，第二个 pose。第二个呀？嗯，第二个。大哥用什么呢？ 第二个用第二个，第二个就，第二个，很难哎，很难，又是熟悉的手势又来了。嗯，好，剪刀手，熟悉的手势。好，第三个 pose。第三个就就白然一最帅的，你觉得？最帅吗？就或者你对这镜放电，放电就算了。哎，我等一下。 第一个 pose 和第三个 pose 有区别吗？状态不一样你要不要换换一遍？<laughs> 一个稍微酷一点嘛，对吧？没有表情。对，一个稍微酷一点。个阳光一点。阳光一点。好的，那接下来我给你升级一下难度，好不好？嗯。我们有这么多雅诗兰黛的产品，要不然我们拿一个这个我们的眼影盘，你重现一下你在拍这个大片的时候的那种感觉，好不好？大片啊。对。记我记得当时静景的时候是照了一下镜子，<思>好像，照了一下镜子，然后又是。 大概这样，转一下，然后跟镜头去互动一下，<哇>大概是这个样子。那你来一个定格呢？来一个定格，来一个定格，这样，帅！掌声鼓励！谢谢谢谢谢谢，真难为我了这个方节那其实呢，在我们今天呢，<laughs> 呃，这个在我们直播的最后的一点时间段里面呢，嗯、我们还有一份礼物要来送给一周。我今天这里呢，收集了一些这个。 粉丝要对你说的话，因为就像你说的，你和大家都是彼此的星光嘛，对不对？你的小星星照亮了你，而你的努力、你的梦想和坚持，也给大家带来了很多正能量，激励大家去成长和改变。嗯、那你来挑选两个，好不好？好，嗯，先来选一个，抽一份，你来抽一份。好，我来，我来看，我来看，<吧>还是你要自己看？嗯，不用，好、啊，我来，我来看。<laughs> 好，我还会有时候不，不好意思有时候不好意思，对不对？对那我来帮你读哈。首先第一条留言，嗯、他的 ID 叫做“磨牙棒棒鸭”，磨牙棒棒鸭，今天你在看直播吗？<牙>如果你在看的话，你，要对一周说的话，现在在我的手上，我来念给你听哈。嗯。三月初喜欢上小船，当时我正在代表学校备战学前教育技能大赛，前前后后五个月的备战，脱离班级三点一线。 这段热血疲惫的时期是小船陪着我过来的，他的温柔强大感染了我。在考试之前，我心里默念着小船的三不要法，结果当然是圆满的。紧张不要害怕，我取得了江苏省一等奖。每个人都要保持上场及控场的自信。哎，刚刚说的这个三不要法，向他学习，真的真的向他学习。嗯嗯、这个三不要法是什么？其实是这样，就是不管是三不要法，还是说。 嗯、呃，用什么样的话语？我觉得最主要的就是，我也真的希望能够通过我自己的行为啊，嗯、或者说做出来的事情，能够影响到大家，能够帮助大家向正确和积极的方向去努力。然后我也希望自己可以更多的给到他们向上的力量啊，嗯、这个我觉得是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情。那、嗯、相信这个磨牙棒棒鸭，它也是感受到了你的这个正能量。同时，我也是要向这位。 磨牙,磨牙棒棒鸭同学学习啊，<哇>我也会好好学习，天天向上。好好学习，天天向上。对、嗯还，还有还有还有最后一年的课程，好好完成，对不对？继续努力。来，嗯、我们再来抽一个。好，谢谢。再来一份。好，再来一份。我来看一下哈，我来看一下这一份里面写的是什么呢？这个呢，它叫做。 十欧要十一点前睡。他说，即将三十的时候换了新的领域的工作，很神奇的是，还正好就是知道了罗一舟之后，也许是偶像的力量让我感受到，只要肯用功就不怕晚，专业的不足可以弥补，保持自信就能驰骋职场，把握机会。就是非常重要，就是自己在做事情的时候要拥有自信，对，要有自信。嗯、这个。 他应该算是三十岁的时候，其实像我们已经是三十出头的人了嘛。对于一个三十岁的人来说，其实要换新的领域、新的工作，是一个蛮有挑战的,挑战的事情。对，嗯，这还是要勇敢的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追求自己热爱的事物吧。嗯、啊，我觉得这样的人生其实是非常幸福的。没错，嗯、也要像另外一位就是这个。嗯 十欧要十一点前睡，前睡<对>同学的 ID 真的很不错，很很不错，对不对？那也贯穿了我们之间的理念，就是要养生，要早睡早起、嗯、那你现在十一点前能睡？我能不熬夜的时候尽量不熬夜，尽量不熬夜，好不好？有时候到点我也开始打瞌睡，双眼皮要。 合上要合上合，<laughs> 对对对，对希希、啊、希望大家就是这个能不熬夜就不熬夜，然后消费的时候呢也要理性。如果今天我们实在买不到这个彩妆礼盒的话呢，我们还有我们的 D W 的粉底液，还有我们的五五七号的唇膏可以来购买，好不好？那我们时间的关系，嗯、这些信就交给你，<好>然后回<是>去自己好好的来看一下，每一封都是粉丝对你的这个。 呃，一份寄语，然后也是一份他们的用心。那么当然呢，呃，在这里呢，跟记得来点击一下我们屏幕上方的关注，因为最后呢，我们要来给大家送出我们最后的一份福利了。这个福利呢，就是一周亲签的手账本的七夕联名的礼盒，也就是我刚刚手上拿的这个，哎，就是有有你签名的啊。同时呢，还有这个礼盒，因为这个礼盒已经卖完了，只有在我们的直播里面还有最后一份送给大家，请大家来。 刷出我们的抽奖暗号依然是雅诗兰黛七夕联名，请大家刷起来。好，给大家一点点的时间。同时呢，我们请这个一周来给我们倒计时，请大家刷起来雅诗兰黛七夕联名。好的，三、二、一，截屏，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位是谁。 哦，这一位好不好？好的好，这一位哈，这一位叫做小豆豆，给大家来看一下，小豆豆雅诗兰黛七夕联名，恭喜小豆豆获得了最后一份我们的手账本，还有我们的联名礼盒。你知道我为什么要说最后一份吗？啊，最后一份，因为我们手账本也没有了。 啊、就是手账本也手也也送完了，因为这个是限量的，就是特别为了今天的直播<哇>要回馈。我自己也想留两百。对粉丝朋友们，的，就也也都没有了，所以非常非常感谢所有的粉丝朋友们在我们今天的直播间里面陪伴我们度过今天这一个小时的时间。我们的今天的直播间的主题叫做带你见面，对不对？所以我希望今天在直播间里面带你们见到了你们想要见到的人。希望今天在直播间里面你们非常的开心。啊、最后，是，我也很开心可以见到他。们。还有什么话想跟这个粉丝朋友们？ 说的吗？就是预祝大家身体健康，身体第一位。然后呢，工作顺利，一切顺心吧。一切顺心，非常朴实，祝福你们一切顺利。但是又非常实际的祝福，对不对？那我相信所有的粉丝朋友们也是想要把这些话也要送给你，嗯、就是希望你可以身体健康，<是>一切顺心。然后呢，嗯、这个工作顺利。对，那最后对，然后就还想讲一个，就是嗯。 我还是会沿着自己曾经坚定下来的道路，还是会按照那个方向努力的去前进。嗯，嗯，舞台是我一直会坚持，一定会坚持，坚持做下去的。嗯。哦 那我们也期待接下来可以在不一样的舞台、各种舞台上面看到一直散发着光芒的一周。好，那我们今天的直播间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当然，我们到雅诗兰黛直播间还接下来还会有我们的主播跟大家分享很多雅诗兰黛的好用的产品。如果你对雅诗兰黛还有很多产品感兴趣的话呢，千万不要走开，继续停留在我们的直播间。同时在这里真的要谢谢所有直播间的粉丝朋友们，因为我们的今天礼盒也缺货了，然后手账本也都没有了。 因为这些都是限量的，没有了就再也没有了。谢谢大家支持我们的直播间，再见，下次再见了，给大家一点掌声，谢谢大家，拜拜。拜拜